两首不同风格音乐如何拼接？注意听，这是不添加音效的音乐拼接。我们再来对比一下加上音效的拼接。对比后立分高下。那今天的视频我们来接着讲音效在剪辑中的使用第3期。音效在音乐拼接上的应用。通常我们使用的两首音乐在一个视频中的时候，曲风的节奏快慢差异不大的情况下，我们可以采用渐入渐出的拼接方法。那么遇到节奏舒缓的音乐，我们要把它和曲风劲爆炸裂的音乐拼接在一起。这时候我们可以来试试两首音乐衔接处加上一个音效。首先第一步，我们剪辑的视频在内容上肯定是会有节奏上发生变化的情况。这样呢才会有跌宕起伏的代入感。就比如说我剪辑的这个视频，在视频的前面内容是令人窒息的紧张的情绪氛围，给后面的剧情做了铺垫。这时候的音乐是平缓的。接着呢，转入了激烈的打斗场面。那么这里肯定是要选择激情炸裂的、节奏快的音乐。那这里问题就来了，两首音乐的风格不同，直接拼接在一块儿，没有过渡的话，无论你怎么切，怎么找重音点来对接，都显得很别扭。那今天分享的这个音乐慢接快的通用拼接方法，首先要根据剧情内容的需求，选好两首音乐，我们把它拖入轨道之后正常拼接。下面我们继续来到第2步，这要在两首音乐的衔接处添加一个音效。那这里我就给到你一个关键词：上升音效。但是你如果去剪映音效库搜索的话，你会发现你搜索的上升音效搜索出来的结果并不是很多。所以我们今天再给你一个上升音效搜索的关键词：镲。听到这个镲的音效，你可能会感到诧异，这怎么可能是上升音效呢？先别急，我们只需要把镲这个音效把它的声音倒放，你再来听，我们就得到了这样一个自制的上升音效。那它在制作方法上也是很简单，剪映导入黑色图片，音效我们搜索镲，添加音效拖入轨道后，为了我们日后在使用时方便查找，先用文字我们来标注一下，然后导出视频。那么接下来剪映我们重新添加刚刚导出的视频，工具栏点击倒放，试听效果，慢接快音乐拼接的万能上升音效我们就制作完成。这时候你保存视频即可。那么下面来到第3步，把自制上升音效的视频添加进来，然后我们进行音频分离，把对应主轨的视频删除掉。我们这里只要这个音效，把倒放的镲这个上升音效的末尾对齐第2段音乐的开头。我们再来播放，是不是神奇的事情就发生了？很简单，却效果奇佳。你学会了吗？能看到我视频最后的朋友，给你一个重点的友情提示，这个自制的上升音效，我为什么称它为万能呢？不同的曲风、节奏、鼓点，我们拼接时用到这个倒放的镲，它尾端对齐第2段音乐，我们要测试剪切，它会有不同的效果产生，这样就可以达到拼接后的最佳效果。关注我，下期分享用音效让你的音乐戛然而止。我们下期再见。